你知道吗？润嗓子、补脾胃、清热解毒，离不开百草之王甘草。喉小方：甘草3剂加桔梗5句，泡水喝，缓解嗓子干痛。健脾搭档：甘草3剂加党参6克，改善脾胃虚弱、没力气。止咳常用：甘草3剂加陈皮3句，煮水化痰又舒服。神农本草经记载，甘草味甘，性平，能补脾益气，清热解毒，祛痰止咳，缓急止痛，还能调和诸药。甘草被称为百草和事佬，不管是嗓子疼、咳嗽、脾胃虚弱、心慌气短，还是吃别的药觉得刺激，甘草都能帮着缓和，保护身体。泡水、煲汤、入药都可以。提醒：高血压、水肿、容易腹胀的人不要长期大量用。孕妇、儿童最好在专业指导下使用。甘草补中气，润肺又解毒，身体少刺激，脾胃更舒服。做人也像甘草，温和包容，日子安稳又舒心。